内娱综艺又来丢人了，逐帧抄袭，布景一模一样，赛制一模一样，说的什么台词甚至都一样，一点儿没带夸张的啊！无论买没买版权，这1:1的复刻着实膈应人，也难怪网友辣评内娱做综艺的水平可是不人设。你说你换个名字照抄人家的，一点自己的中式特色没有，就再一次感慨啊，完全是高精度临摹呀！其实一直以来啊，咱们从韩国买来的版权，如果有一天韩国不做综艺了，那我们的这些电视台是不是就断粮了？其实很多国家在中国打这种综艺流程的官司是打不赢的，所以也就选择不打，放弃了啊。说白了，就算是产生赔偿，这个费用大概是50万到300万之间，疯癫也就500万。但是你从整个这个节目创造了上亿的利润和影响力来讲的话，抄一下又怎么了呢？抄袭一下又怎么了呢？